南家扶中心2025年春季奖助学金甲金学奖的颁奖典礼，6号上午伫南美里活动中心来举行。活动一开始，邀请到无所谓歌舞在乐队的热情舞蹈表演，为活动来带动气氛。会中南台南家扶中心妇幼委员会主委康登春表示，做客希望工程是一个长远的工作。对农历年进前，看到中心的主任甲着老师烦恼做学金的筹募，一直到农历年过后，总算募集了650万。而新任的社会局长郭乃文嘛特别到场来致意。局长表示，要募这济确实无简单，一方面感谢助学人，另外嘛勉励受扶助的学生。获得了众多的这个助学员呢，还有各界资源的益助呢，终于呢募到就650万了。各位师族呢可以安心上学了哦，提供呢更多的学习的机会哦。同时呢，我也要勉励各位同学，在求学的阶段呢，一定要好好认真吸收这些新的知识，好好的破除自己的实力。在助学的路上呢，有家父呢做大家的后盾呢，大家呢可以呢来全力呢来发挥。这是不容易的，600多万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。但是最重要的，我们还是渴望所有的种子都变大树。谢谢大家。今年受扶助的学生总共有600位受惠。另外，现场还佫颁发家扶学生，因为唔惊家庭的艰苦，伫个求学过程打拼上进的学生的金学奖。大部分拢是大学生，甲着读研究所，透过助学希望工程，希望会用帮助大家安心来就学。助学有爱心，就学更安心，耶！你现场为了感谢所有的助学人，家扶中心妇幼委员会嘛特别颁证感谢状，感谢所有关注甲着助学的单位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